来跟，好多，来，好多龙婆，好多虾儿，来拿这个，好肥哟。糟了，你妈妈打电话来了，别闹哈，卢虎。喂，你好。哎，我操，你人呢？喊你们来，你等一会儿去，你来，你滚滚。卢虎不争了，快走，慢点晚了回去我们要早，听没有？你好，我回来了。哦，你还晓得回来是你？你喊我不想回来了。你晓得？你去做啥子了嘛？哎呀，我和罗子掉后头去抓了点货才回来。你们不要晚上吵子吗？我都跟你安排好了。嚯哟，你安排好嘛？正好我在网上看了个包，我把链接发给你，你给我安排一下哈。啊。哎，罗虎，这要亏大了。来，上衣裳。罗虎，你把衣裳给我拿过来嘛。我又是看到我路口还整了不少嘞，整了这么多，我洗一下。哦，这有几只吃不得了的，我捡出去。这么大的洗。你们看啊，都包了去。哦，陆母，你给我拿花露水来了吗？谢谢了，你耍哈。哦哟，小米凉菜吗？来嘛，给你个。哎呀，馋得很，来你也给。哎呀，你搞到我手了，哎呦我天！走，罗虎，去给你修房子了，走。好了，别弄了。哎呀，先弄个干货货香，倒点油。哎，油温差不多了，炸一下。耶，开个小盘还是把小倒下给炸一下。好了，起锅来。罗虎，要不你把水给我拿过来了，要不？来接。如果今天我们早点吃一饭哈，你早点喊你爸妈回来吃饭哦。哎，罗虎，拿过来来，好账啊，写好。哎，来拿来吧，我来拿，走。我刚刚炒过虾的油，拿炒过干锅底料。把豆瓣酱倒下去，倒炒香。好了，爆香了，爆香了，把白菜倒下去，把饭炒两下，把切好的配料倒下去，翻炒一下，放点蚝油下鲜。好了，起锅了。放点芝麻更香一点，再撒点香菜。哎，今晚上尝尝可以吃安逸，吃饭。回来呀，罗虎，你到风说来，你赶快来。妈妈，我回来吃饭了，我想。松辉呀，罗虎，吃饭了吗？走，罗虎，快吃饭了，走。明天要整这个门，走。耶，叶红，今天整那么早啊？哦，没有录鱼，早点吃，早点休息嘛。耶，今天还整点回哇？肯定噻，这个货小必须要整点美美才好嘛。罗虎，小朋友喝不得这个哈，正好跟到锅头，来，拿去。妹妹。好香哦，你看。哎呀，不要光顾着扯呗，来干个杯。来嘛。哎呦，小孩哭一盆去了。来，老婆，你回过去把妈妈进来压的哈。日出又日落。
深处在深处，一张小方桌，有一荤一素，一个身影从容的忙忙碌碌，一双手揽着时光无了温。耶，陆婆，你回来了吗？哦哟，这烟花吃了这么多大了。你好，我给你买了盒牛肉回来。哦哟，今天咋这么勤快的呢？哎呀，我老子不勤快嘛，还给你买了个你想吃的榴莲。哎呦，榴莲这么贵的，买榴莲咋子嘛？哎呀，我不给拼了2个年，还给分手送福利嘛？城乡有万兴进口榴莲，做清肠药噻，1块钱99，强到5斤精准大榴莲，果肉又多又饱满，颗颗都是5房果肉。还软糯香甜呢，你这个咋抢呢？哎呀，如果你们想吃，直接看我的评论区，如果自链接还在的话，说明还有可能可以抢哦。好嘛，你撤嘛，我去弄饭了。好。哦，对了，我这个菜烧不了几天了，你去弄点回来哈。好嘛，走喽，烧菜了。啊，如果锅头煮噻，把牛肉切成丁丁备用。我的窗棂听到这儿，你就别担心。耶，小猫你来了吗？来嘛，给你扯坨，你就可以下去了哈。把牛肉倒进去腌一下，放点盐、鸡精、花椒面、淀粉，把刚刚放进去的调料和均匀。好嘞，先休息下来。我的梦里一定是你来时太小心，直到我睡得轻。把牛肉汤再煮好了压签噻。好了，终于炒完了啊！起锅烧油。好了，倒好了，把捞出来。好，对了，然后呢，上河姜炒噻。撒点我们的辣椒面，把它撒均匀，再撒点孜然粉。哦，天太寒了，老婆走，就弄菜了。哎，老婆，你给我弄了菜吗？哎，好，这样子。走回家，老婆，走，妈天寒了。好了，出锅了，这个香嘞。放点葱花儿。好了，压签牛肉做好了，吃饭。哎，你又等好嘞？喊你捡菜，你在这去半天才回来，天都黑了才去这里啊？这不是热吗？我叫弟弟。好了，过来先吃饭。走，老婆吃饭了，来，过来。咋，好香哦！来，老婆，过来吃饭了。哎，今天罗哥刚刚弄的肉呢？专门给他买个肉多的，可以。来，老婆，来给我让肉多排开。看一下好吃不？对，当然。好吃。好看多才。你要啥都会弄，你拿去了。哎呀，我在网上学了一块车位。是吧？你看你这个样子哦，那你老公都还啥子？你又可曾来过我的梦里？